榴莲。我一来就有三十块，然后这个在三十八年啊。我从二十块开始卖，卖到现在啦，现在成本都涨了。现在进来什么东西都涨。我这条三八龟一条挺的水，洗碗，你用这个洗碗，可以洗碗。对呀，用这个洗碗。我一只得四十块，我个人买就只三，三零零，三十零。啊，赶快嘛，赶快，快点，赶快，赶快。快点。我这有什么交流？我们的价钱都很实在，现在成本都涨了。每次都做这个的，每天都做这个。